我已经喜欢上你了。球球，你知道吗？你知道1003是谁吗？我知道，我已经知道了。你已经知道了。赵天，我其实早就想告诉你了，我就是跟你一起云养猫的1003。1003，大坏蛋！你打我干什么？我这一下是第三位打你的。1003，你就是个大变态！什么意思啊？你就是继承的狗腿子！亏你隐瞒身份，骗了我这么久，害我跟你说了那么多心里话。你说，你是不是跟继承告密，全都跟他说了？你跟继承这个虐待狂，你们两个根本就是狼狈为奸。我狗腿子，你该不会是把1003？凯文，一定是凯文送舅舅洗澡，让他看到了。哎呦，他不是1003，我才不信。1003跟继承，你们就是两个大坏蛋。只有我被你们骗。算了，我不跟喝醉的人讲道理。快睡觉，我在外面沙发上，有事叫我。你别走，求求你别走，你陪陪我。哎，好热。妈妈不跟你玩，热死了。哎呀，赵天，你不能再拖了。球球，你看，妈妈跳舞好不好看？我跟你说，我之前退役的时候，还有人让我去健身房当私教的。就你这个样子，还能做私教？怎么样，我跳的好吧？球球，说，妈妈是不是很可爱？可爱，周天。我一直觉得你挺可爱的，我想我已经喜欢上你了。喜欢我，那就跟我一起做。